2017爱你一起月老好下趴七夕情人节变装放伞活动记者会开始。谢谢，欢迎我们今天现场所有的好朋友们，感谢大家。有一句广告词说得非常好，爱情很久远，一颗永流传。但是呢，这颗钻石到底要多重，才能象征长长久久的万里情缘呢？现场所有来到呢我们会场来参与这一次爱情很久远，一趴永流传七夕情人节变装放伞活动记者会的所有的好朋友们，非常感谢大家。万里情月老庙自103年12月20日安座启用，促成了非常多的家偶无数。万里情月老庙为了这一次七夕情人节，要来服务回馈我们所有的香客，要让我们在场所有来到我们的月老庙，一起来缔结良缘，所有的有情人都能终成眷属。特别筹备了这一次为期5个月，我们2017爱你一起月老好下趴的情人变装放伞活动。这一次的活动由我们的万里情月老庙所来主办，由向日广告以及爱神快递网站来协办，希望所有的有情人能在我们的月老的加持之下，一起都能缔结良缘，有情人终成眷属。当然，本庙爱神快递局局长郭一燕郭局长特别表示，平常每年都要安太岁，但其实安太座才是最重要的。在场所有的好朋友们一起来见证我们万里情月老庙2017爱你一起月老好下趴的七夕情人节变装放伞活动的记者会。在我们今天记者会即将来开始之前，我们也邀请今天现场所有的好朋友们，用热情的掌声来欢迎我们爱神快递局局长郭一。活动，是我台湾独一无二的一个活动。我们这一颗钻石1克拉，市价是20万，但是它的原始的那个价值超过好几倍。这个是因为经过我们这个月老神还有神符所加持的一个这个1克拉的那个钻戒，它的价值连城了，所以我们希望这个有幸的人能够得到这一颗这个钻石。我们要跟各位报告，我们月老庙万里情月老庙成立到现在只不过2年，但是在我们这个2年期间，我们已经促成了有登记有案的已经35对，其他这个没有登记的我们不晓得有多少对了，但是有登记的已经35对。我们希望所有天下有情人都能成为眷属。我们祝各位这个能够多多来我们月老庙参与，求得好姻缘。谢谢各位，那也非常荣幸。那今天有这个机会，在这个记者会的现场，我大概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这个活动的特色跟参加的一个方式。那我们这个活动，刚刚主持人也提到，这个为期5个月，也就是说，我们今天记者会发布之后，我们就这个活动就开始接受报名。那我们从4月份到7月份，总共4个月，我们规划了4个主题，每个月都有不同的主题，例如我们的亲子趴，还有我们的童话庄，还有制服、沙滩，我们因应不同的月份，我们有不同的主题。那我们参加的方式，刚刚主持人也提到，我们是资格上面是比较宽，放的比较宽。那原则上我们是不限年龄、不限性别，只要2人一组。到我们的月老庙这边现场，我们有一个通关的信物，我们在现场求得这个通关信物，在变装前现场我们取景拍摄，拍摄变装前的一组照片。之后，然后再选定你要参加哪一个月份的主题，然后进行创意的变装，为变装后的照片，2张照片为一组，就可以上传到网站，参加报名。那我们的4个月的月赛的票选的活动，原则上是由我们爱神快递这个交友平台的网站，
由网友来进行票选。每个月我们会选出5位的参加决赛的资格。那4个月加起来总共有20组40位的这个参赛者来进行我们的决赛的一个选举活动。那我们决赛是定在8月26号，也是我们今年度的7夕情人节的一个前夕。那我们现场除了你要着我们参加投稿比赛的服装之外，还要另外再准备3分钟的一个创意表演或是舞蹈表演。那我们也请了专业的评审来做一个评选，最后我们会决选出3位前3名。那第1名刚刚也提到了，就是我们这次最大的一个亮点就是我们的1克拉的钻戒。当然还有其他非常多的大奖，我这边大概计算一下，我们除了决赛之外，还有月赛，另外也增加了人气奖，加起来总共有266项的一个品项。那当然不乏还有我们的刚刚我们修哥也有秀了，就台湾蓝宝还有东京澎湖的双人旅游还有一些山西的产品。那整个总价值市值高达我们的奖品的市值高达100万。那万里寻月老庙会下此这么大的一个重本来办这样的一个活动，实际上也是想创造一个非常有创意的一个浪漫的一个祭典。那也希望说这个活动能够在未来能够成为常态型，甚至全球性的一个活动。我想各位都知道，我们在垦丁，我们就会想到春娜。那希望以后想到月老庙，我们就想到月老往下爬。好，那另外我要补充报告的是，这次说往前，2个人说往前一下，对，靠近2个，靠近。